大毛除了圣彼得堡和莫斯科之外，剩下地方落后到什么程度呢？我实在是就是说，就跟原始社会一样，就生活品质极差。有人说难怪偷洗衣机，你那滚筒洗衣机他们可能都没见过，偷这个洗衣机我能理解，就这玩意儿新奇，高科技啊，他老家都不一定有卖的。404总说，护子讲讲莫斯科这个大毛啊，在大毛。就是现在的今天的这个大毛啊，只有2个城市，一个就是莫斯科，另一个就是圣彼得堡，剩下的地方啊，还不如我们这儿郊区啊，真的是字面意思不如我们这儿郊区啊。你们都有卫星地图吧？打开卫星地图看一下，哥们儿，咱们别的不说啊，你看一下这个远东什么远东啊，那几个所谓的大城市，什么所谓的啊那些什么叫伯利是吧？还有那个啊这个海参崴啊，还有什么其他这几个所谓的大城市，你看一下，哥们儿，就连我们这儿的这个你老家那个镇子都不如，就镇上都不如，就是它这几个城市，就是大毛，除了圣彼得堡和莫斯科之外，剩下地方落后到什么程度呢？我就跟你这么说吧，就除了市中心呐有水泥路之外，剩下的还是土路，就这么落后。很多人说你咋知道的？你不会看卫星地图吗？那卫星地图一清二楚啊，是吧？而且还是免费的，每年都更新，你去看嘛。哎呀，我的天，就是我实在是就是说，就跟原始社会一样的，你能明白吗？我实在是不知道这群人是在那儿怎么生存的。咱们就不说什么看病啊，得个什么大病怎么办，我们就不说这么多了啊。你平时日常出行怎么办呢？你出去旅个游怎么办呢？你走亲访友怎么办呢？那不，我觉得就跟北韩没啥区别啊。就是说，除了这个大毛啊，除了圣彼得堡和莫斯科之外，剩下地方我觉得跟北韩的这个区别不是很大，但能吃饱除外啊，确实能吃饱。我觉得就是说赶牛车赶马车才能走这种路啊，你看一越野车都不一定能走得过这种路啊，就生活品质极差啊。我再说句不好听的啊，这些大毛这些类似于远东地区的，包括什么这个西伯利亚地区的这些人呢，就除了圣彼得堡和莫斯科之外，就这些人呢，你真把他这个派到这个什么跟派到二毛那边去啊，真是我说句不好听的，真是给他们长这个见世面了啊，真是给他们见世面了。一辈子都是待在自己那个就村庄，一辈子都出不去，可能一辈子唯一一次坐飞机的机会，看见大城市的机会，就是去二毛之前呢，去这个什么这个莫斯科或圣彼得堡附近去训练一下，这可能是他们这一生中唯一一次机会了啊！我真不是说讽刺谁啊，真不是啊，真的，我觉得真是挺可怜的啊，真是挺可怜的。护子那个地方有卫星地图吗？卫星地图上都是免费的，你自己去看嘛，都合法看的。我这个人没啥爱好，就喜欢看卫星地图啊，你知道吧？有人说难怪偷洗衣机，我跟你讲，哥们儿，你那滚筒洗衣机他们可能都没见过。我真不是说讽刺谁啊，真不是，你们自己去看一下他们的生存条件嘛，极差。就除了能吃饱之外，剩下的跟曹县我觉得没什么太大的区别啊。就是他去拿这个洗衣机偷这个洗衣机，我从个人感情上来讲，我能理解为什么呢？你想想，我们把时间就是说倒推个几十年，你见过滚筒洗衣机吗？你也没见过是吧？我也没见过滚筒洗衣机，就这玩意儿新奇啊！你就是说他们看到这个滚筒洗衣机啊，真是控制不住啊，那玩意儿稀罕呐，你没见过高科技啊。你知道吧？那你这东西，你让大毛这些人搁老家买，他老家都不一定有卖的，那都得从莫斯科空运，那空运他买不起啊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我能理解他行为，就从这个行为上来讲，我能理解。感谢各位看完本期片，更多内容请关注护城风，注意是简体的 ，UID 498697661，切片内容请关注我护城风，注意这个护是繁体的。UID 90473880，切片为我个人爱好，非护城风本人账号。谢谢大家。